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王。今天给大家说一下我的工作室是怎么装修的。这个装修工作室啊，有很多种办法，我就简单的呢把这个过程呢给大家说一下啊。
拿过来方便，什么时候用什么时候来啊，非常非常方便。还有几个没挂好啊，还有几个没挂好的，要把它挂一挂啊。你看这个锤子也可以挂上。都可以挂上，锤子也可以挂上。都可以挂上。还有，好了，这个工作室这个用起来非常方便。因为过去呢就是不是那么太方便，东西这一块那一块。现在把它整理好了呢，用起来非常方便啊，干活回手就拿。啊，这个房子转圈啊，到处都是工具，到处都是随手可得的，家伙事儿啊。有喜欢的朋友呢，点赞、订阅、转发，好，拜拜。